趟不了绝河的浪。眼前的路一条条啊，哪有一条不平荡不颠荡？用尽全身的力，一辈子给人忙没家的人，一个没气的狼，哦，一个没气的狼。高五子是从沈大夫那儿知道二满有了，他也听说玩狗的那个小子跑没影了。我跟五子提这门亲事，开始啊人家还不同意呢。那不正好，他不同意俺们也不愿意。他不是嫌弃二满，他是让他媳妇变心给踹的，伤透心了。他说这辈子再不找女人了。我跟高主任做了多少工作呀，他才点头。咱还是别将就。五子说他相中二满，要是二满同意呀，他啥都应，他愿意让二满带肚过去，等二满肚子个孩子生下来，他一定像亲生的带。大英啊，你说再多也没有用，俺说不中就不中。你说俺妹子这论文化论长相，哪样在这凌云沟拿不出手啊？那就是个年轻的寡妇呗，也不能捡个比他大十几岁的汉子呀。嘿呀，大点怕啥，我跟高主任差那么大岁数不也过得挺好的吗？你是你，二满是二满。其实啊，咱二满找高五子不亏，人家是文化人啊。再说了，二满肚子里怀着孩子，找个人家容易吗？要我看呢，五子能应下这门亲事，你们还有啥不乐意的？你们要不是自家人，我才不管那事儿呢。我不都是为了咱家解决难心事儿吗？大英啊，你和高主任的好心俺都领了，可这件事儿就算了吧。那好，你把话说得这么绝，明儿一早我就告诉高五子，让他死了这个心吧。
学了啊。那可不行，跟同学们在一起可好玩了，老师也可喜欢我了，我跟四叔保证过一定要考个第一名。你四叔走了，再也不回来了。妈，四叔上哪儿了？妈也不知道。不妈，妈我要上学。大丫，听妈的啊。你四叔走了，没人挣钱供你上学。妈白天要干队里的活，二丫三丫全靠你带了。不，妈，我不在家，我不在家，我要上学。哎呀，大兰妈呀，没几天了，就要放假了。那去吧，好歹把这个学期对付下来，啊！你少啰嗦，我不知道让孩子念书好，这屋里屋外的活我长八只手都干不过来。丫他妈，大爷，爹，我上学，我上学，去吧。嫂啊，你们这日子过得好好的，朱四咋就搬出去了呢？这话你得问他去啊。你让朱四拍拍良心说，从他进我们老家家门，我们两口子亏待过他没有？要说有对不住他的地方，就是孩子他爹是个闷脾气，不爱说话。挺套骨子家的男人是不是都这样啊？不这样还能咋样？靠人家养活，还得指手画脚、说三道四啊！就这样，还合拢不到一块儿呢。
嗨，咱这命啊，咋就这么苦啊？芳芳，你也想迈这步啊？啊，没要。孩子他爹说，得酒还能指望上一点，日子还能过得过去。靠谁也靠不住啊，谁也别指望，只能靠自己。你真不回老家人去了？不回了。咋了？老七翻盖了？没有。哦，那是娘们不让你上炕。没有，你就别问了。不是老四，咱哥俩唠嗑，你还有啥说不出口的？不是说不出口，是有口说不清楚。当套骨这滋味，你尝尝就知道了。哎，老四啊，那你今后打算咋办呢？我想离开刘云沟。你先睡吧，你也早点歇吧，明儿还得下地呢。大丫啊，嗯，跟你爹先睡吧。嗯，你还上学呢啊。嗯，你他妈还有良心吗？我拉扯你这么大，养了你这么多年啊，家里现在落难了，你就不能伸出把手帮帮啊？我帮，我能不帮吗？可帮到啥时候是头啊？你说的倒轻松，等我侄儿长大了，等他长大了，那我都老了，我还娶媳妇不？放屁！谁不让你娶媳妇了？你就是娶了媳妇儿，咱不还得在一块过吗？那互相照应点有啥不好的？哼，挣的俩破钱都养活你们了。我搞个屁娶媳妇儿！你少扯这个蛋！你们哥俩不能好好说呀，喊啥呀？就你挣的俩屁钱儿能盖房子？你不还是住西屋吗？你现在帮我一把，等你娶了媳妇儿，我绝不拖你后腿不放。哪儿去了？这话还没完呢。我回学校。明天早上有课呢。你想指他呀？能指上吗？他除了败家还会啥呀？你不指他怎么办？你说你一个人你能撑起这个家呀？撑不住咋的？还能散伙啊？我真后悔呀，你说那瓶药咋不把我炸零碎了呢？这瞎眼睛的罪难遭啊！还不是你自找的，帮当官的溜啊，再去溜啊，去攀登啊！你们都对，我是犊子。
房吗？没租呢。这咋一大早起来就不高兴？昨晚没做好梦吧？去，没心思跟你瞎斗。咋的？两口子拌嘴了？你干啥去啊？那个德顺让我帮把账拢拢。他现在呀，没心搭理你。咋的了？昨晚跟德九打了一仗，一宿没合眼，还在屋生闷气呢。嘿，我还以为啥事呢，吓了我一跳。哥俩闹一眼，消气儿就好了。你说的倒轻巧。往后的日子咋过呀？哥俩全没谱了。德九现在挣的是现钱，能眼看他哥落难不管吗？二满呐，你姐一早出门干啥去了？到后山老张家拆衣服去了。二满，来吃饭。吃吧，多吃点，小米子养人。别喝了，一大早起来就喝。你不把这个家喝黄了，一年到头累死累活的挣俩钱儿，还不够养家的呢，哪来那闲钱喝酒啊？我喝点酒你也管？我在这家还有没有点营生呢？你那是啥营生？哥，你该想点正事儿了。啥叫正事儿？这三口人的日子都要过不上溜了，这马上又要添张嘴了，不计划计划能行？口粮事不用你操心。三哥呀，这二满妹子也够可怜的了，让人家给甩了，你说咱能看着不管吗？就是把孩子生在家里，那咱也得帮着养啊。口粮事不用你操心，我在地里解决。那可不行，咱就是上街要饭饿死也不能犯错误。我这当队长的多吃几口粮咋的了？啊，这也算错误？你可不能给高主任抹黑，为了让你当这个队长费了多少劲儿啊，你咋就不交警呢？哟，二满呐，你咋就吃这么点儿？怀孩子期间呢，得多吃，多多的吃啊。吃饱了。哎，他咋生气了呢？傻样，我是给你做工作呢，你可倒好，愣不上道，你倒是跟我敲两句呀。你说啥了？这哥他没听明白呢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不明白拉倒。
吧？没事儿，回屋写作业吧。妈自个儿干。不用。哎，妈，我一会儿写作业行，你自己干不了。哎。大燕，别着急。哎呦，大燕，咋了？没事，妈在这儿。哎，妹子，不好了，家弟嫂出事了。你这是干啥呀？妹子，出啥事儿啊？啥事儿没出？那得把这些东西翻出来干啥呀？说话呀，姐。俺想搬出去。啥？你往哪儿搬？你能搬哪儿去呀？你自己能过吗？俺自己是过不了，可俺找到主了。你找人家了？谁？高五子。啥？高五子？
见他了。二满，你说你这到底叫咋回事啊？姐，俺不能再让你们养活了。俺走的路，俺自己去踩。住嘴！你踩的路全是歪歪道。姐，你就别管俺了，俺都这么大了，不能老赖在你家呀。三花子撵你了，这是大英子又胡咧咧啥了？二满，你要是敢离开这个家门半步，俺就不认你这个妹。姐，你消消气儿，俺已经下定决心了，你说是爱没用，俺就管不了你了。姐，妹子是不听话，可妹子明白事理，俺还要等吉生，俺这辈子就是他的人了。是个好人，不会骗俺的，他会回来接俺的。可俺不能这样没事没傻的等下去呀，俺总不能把孩子生在这个炕头上。高五子岁数是大了点，可他是个文化人，俺信得过。二满啊，你好糊涂，你可不能再干傻事儿了。再沾刘云口拉帮套是正事，没人笑话。可你现在，你知道咱沟里的人都骂你啥吗？你这俺都挂不住脸儿了。爱骂啥就骂啥，俺才不在乎呢。你真是越活越混了，你非得把俺气死不可。高大夫不会落下残疾吧？不会。哎，那就好。那就好啊，但是啊，得调养几个月。那我妈还能下炕吗？哎呦，伤筋动骨100天呢，现在还下不了地儿。我手头上的药不全，明天呢，我再上镇上给你买来。这些药呢，一定要按时吃，吃法呢，我都写在上面。那可不中，我们都是瞪眼瞎。哦，这个大片的呢是止疼的，一天4次，一次一片，实在太疼了呢就再加一片。小片的呢是安眠药，睡觉前呢吃一片就行了。这安眠药是管啥的呀？管睡觉用的。老七啊。哎呀，老七。哎呀，二舅。刚听说二舅嘛来了哈。过来看看。哎，快坐坐吧。伤得厉害吗？问题不大，躺几个月就好了。我先走了，你们聊着。明天一早啊我就过来。高大夫，谢你了，要不是你来得及时，
我这腿就……你呀、啊，就安心养病吧，别想那么多。你家这个情况啊，要钱呢，你就别考虑了。哎呀，我想办法处理。高大夫，嗯，你让我们全家老小怎么感谢你才好啊？哎呀，你就别客气了，这把病治好啊，就什么都好。我先走了。那你可慢走啊！哎，慢走。哎，都说高五子这人不错，真是挺仁义的，跟他哥不一样，不一样啊！二舅，坐吧。哎，二舅妈，坐。这是咋说的？咋说的呢？要是老四不走，怎会出这个事儿呢？让你二舅妈来家伺候几天吧，啊？使不得，二舅，这可使不得呀。哪能再折腾你们二老啊？总不能不吃不喝呀！这一大家子的人，哎，老四他咋就走了呢？啊？哎，真是，这事儿谁也不能怪，只能怪我自己。你们和老四这是因为啥呀？不是过得好好的吗？怎么一下就闹翻了呢？二舅，这事儿您老就别操心了，说不清啊，谁也说不清啊，不能怪他。我们不该拉他走这条路。七媳妇儿明白事理，朱四也算有福，他没白跟你们处一场。二舅这么亮得开，我们一家也就安心了。让你舅妈给你们做饭吧，天不早了。二舅，不用了。大烟能行，这够麻烦你们二老的了。客套啥，左邻右舍的谁还没有点难处？哎，互相帮着点，这日子也就过下去了。王叔，你咋不做饭呢？饿了自己做，不会做就饿着。不吃饭你就不饿？俺早就气饱了。你今天是咋的了？你又一阵风一阵雨的，你是？俺问你，俺没在家的时候，你跟俺妹子说啥了？我没说啥呀。那大英子说啥了？也没说啥呀。胡扯！你俩啥也没说，俺妹子咋要搬走呢？咋的？二满要搬出去住？他搬走你就乐了是不？俺告诉你，没门儿！他要是搬出去，俺也走。我啥时候让你俩搬了？你今天这跟我发哪门子活？你说你？哼，你们老齐家就没有好东西。你老马家好。德顺啊，你总这样咋行啊？不吃不喝的能挺住吗？吃啥呀？这不吃还是堵得慌。
妈，该吃药了。丫儿啊，嗯，慢点啊，别把你妈呛着。大丫儿啊，嗯，早点睡吧。嗯，明儿一早起来做饭喂猪啊。我喂完猪就去上学。大丫儿，听妈话，这书啊，咱就别念了。家里的活儿。全靠你一人干了。不嘛不嘛，我干活也上学。大丫，咱总不能靠别人帮咱呢。那我下了小就往回跑给你们做饭，那还不行啊。大丫，做饭呢。七哥，对不住了，昨个事儿太多，也没到处公公过来看看。坐，哎，坐吧啊，哎，大妹子，七哥，赶紧坐。哎，七嫂，俺来看看你。听高五子说，摔得不轻吧？坐吧，没啥事。没事的。哎，你也是太要强了，那马柴火垛哪是咱老娘们干的活儿啊？自私的小子们也是，偏偏在这个节骨眼走了。哎，他咋还反光子了呢？太他妈不仁义了！你别胡咧咧。嗯，七嫂啊，伤筋动骨100天呢，事儿已经摊上了，你呀就安心养病，有啥事儿你跟三荒子吱一声，队里能不管吗？那是那是，有啥事儿需要我办的呢，吱一声就中。嗯啊，俺这几年啊没少给队里添麻烦。齐队长的情我们领了。都啥时候了你还客气，只要是俺能伸上手的事儿你别外头，说句话就行。过日子这事儿靠别人帮总不是个长久的办法。哎，自个儿的梦还得自个儿圆呢。七嫂啊，你别想的太多了，俺再去挑桶水把缸灌满了。哎呀，大妹子，没事，那可不中。你看七哥，哎，队里有点事儿我先过去，有空我再来。齐队长，那你常过来啊。哎，哎呀，小心点，别掉下来。
没事，他把你吓的。你可别嫌香鸡少啊。没事，我一个男子汉，骨头棒子硬，掉下去也摔不坏。瞎吹牛，掉下来啊，你就傻眼了。摔了我倒不打紧，这要是把你摔了，那可就惨了，得罪还不找我玩命啊？胡说八道，没正经的。七嫂，别太着急上火了，要是哭坏了身子，不更苦了吗？这可真是要了命了。没事的，要是不想要这个孩子，等腿伤好点上医院坐了就行了。你看我们这家已经这样了，要再添一口子，日子就更没法过了。七哥，你先别愁啊，咱们大家一块儿想办法。高大夫，明天拉我上医院。那可不行，你现在啊还不能动，这几十里的山路啊会把腿伤颠坏的。高大夫，嗯，这到医院去用动刀子不？不用，别怕，没啥危险。有危险我也得做。七嫂，等你腿伤好点了，我陪你上医院，你就放心吧啊。这可真是雪上加霜啊。Thank you.